大家好，所有的脏器里边，肺是唯一一个与外界直接接触的脏器。然而肺呢，它本身又是个娇脏，就是特别娇气，稍微冷点啊、热点啊，都会让我们不舒服。同时呢，这个肺它又有宣发和肃降的功能。宣发就是往外，肃降就是往内顺，这两个功能本身是相反的，但是在肺它一个脏器里边同时存在，它俩互相矛盾，相辅相成，互相牵制。因为我们肺直接通过鼻孔呢和外界接触，一旦这些风、寒、暑、湿、燥、火这些外邪进犯我们的时候，肺呢首先就会出现反应，嗓子疼啊、咳嗽呀、吐痰呐、喘呐、上不来气儿啊、胸闷呐、等等等等，很多现象都可能出现。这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都很难避免肺出现一定的问题。我们这一期呢就着重的解决这个咳嗽，因为这个肺呢它肃降和宣发功能是相反的，那么由这两个方面分别引起来的咳嗽，治疗上它的方法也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我们如果不辨别清楚这个咳嗽是怎么引起来的，就是随便的找个偏方就吃啊，抓到止咳药就吃啊，就很难把它调理好。所以这一期我们把这个怎么辨别是由宣发还是肃降引起来的咳嗽给大家讲明白。明白以后，这个问题你的咳嗽才能很快的治好，不然的话有可能越治越严重。这个肺受损得病以后呢，它不能很快的就恢复，它还需要一个比较长的时间恢复。比如说像我们感冒以后吧，流鼻涕或者是发烧，这些症状呢很快就会好。最后就是剩下的是咳嗽，咳呢就是几周，有的甚至几个月。有些人可能就认为我的肺没有那么娇气，我平常冷点啊，我长期的喝冰水，冬天我就喝凉水，我也没事啊，我就是冷冻着了回来我也没事。你现在没事代表以后没事，因为我们东方人呢是寒凉体质，我们的阳气非常宝贵，你长期的喝这种冰水呀、凉水呀，一定会导致肺气的宣降失常，就是它的宣发肃降功能失常，一定会导致，只不过就是你没有感觉出来，因为你年轻啊，正气充足，感觉不出来有什么问题。但是当你年老的时候呢，那这些寒湿它就会秋后算总账，赖上你，一定会出问题的。先举一个例子让大家明白什么是宣发功能出问题的咳嗽，什么是肃降功能出问题引起来的咳嗽。有一位80多岁的西医大夫，患咳嗽呢都10多天了，还用了许多的抗生素，这个咳嗽也不能控制，咳嗽的非常剧烈，咳嗽的声音听上去就是憋闷不痛快，他只能是坐着喘气儿，一躺下就上不来气儿。他本身还有严重的高血压，还有心脏病。根据他这个咳嗽的声音，可以判定他就是肺气不宣，就是宣发功能失常。像这种咳嗽呢，就应当用发散功能的方法治疗。但是这位病人呢，他除了服用西药以外，他每天还要频繁的服用好几次的冰糖雪梨汤。他用的这个冰糖雪梨汤作用呢是降气润肺的，对这个肺燥不润、肺气上逆这种类型的咳嗽有效。而这个病人的咳嗽呢，他就是那个声音很闷，我们就想替他咳一声的那种感觉，而且呢咳的也不痛快。像这种不是肃降出了问题，它是宣发出了问题导致的。
所以他吃的这个冰糖雪梨与他这个病正相反，不但没效，还越吃越严重。那么中医就让他马上的停止了这个冰糖雪梨汤，改用这个具有宣开肺气作用的生姜红枣汤。结果就热服了1碗以后，10几分钟咳喘呢慢慢的就缓解了下来，有明显的减轻。当天晚上又让他煎服了1剂，结果睡了一宿好觉。服用了数剂以后，这个咳嗽就痊愈了。就这个病例，它提示我们咳嗽的时候一定要搞清你这个咳嗽的类型，才能治好。可能好多人都觉得不信，就日常常见的红枣和姜能有这么大的功效？是的，这个就是中医呀，看似平淡无奇的偏方，用对了呢，4两拨千斤。虽然说红枣和姜平淡无奇，但是啊，他俩可是一对神仙伴侣。这2样东西它同心，专治各种虚寒。在《伤寒论》中，张仲景呢就特别善用姜和枣，尤其是对这个外感邪气、营卫不和者，必用生姜配大枣，以助呢散表之邪，扶脾和胃。这个姜枣茶它药性温热，体质平和的人呢，喝到3伏天前就停止。这个姜枣茶要在上午喝，下午不要喝，尤其是晚上是绝对不能喝。那么像脾质偏寒的人呢，像女性的宫寒、慢性腹泻的人，长期待在空调房里的人，你可以长期服用，可以驱寒散湿。如果是体寒怕冷的朋友，还可以往里边加几粒花椒，煮成花椒姜枣茶，这个祛寒湿的效果更好。如果你是阴虚内热，或者是说你是实热的朋友，你就谨慎的使用这个偏方。下面我们和朋友们分享一下，如果是宣发性的咳嗽，怎么用八卦配方？如果是速降型的咳嗽，怎么用八卦配方？还有就是我嗓子刚疼的时候，我怎么办？肺的这个宣发和速降功能对于我们来说特别重要。我再和朋友们详细的说几句，你们好自己能辨别。就是肺的这个宣发功能呢，它就是向外周布散的作用。比如说我们爱出汗的人，就是肺气的宣发功能过亢；不爱出汗的人呢，就是肺气的宣发功能不足。我们脸部的皮肤啊，身体的皮肤是否滋润亮泽，这都是由肺的宣发功能来完成。你肺的宣发功能好，你的皮肤就滋润，不爱长皱纹，就发亮。那么宣发功能出问题了，它都有什么症状呢？主要的症状就是呼吸困难、胸闷、咳嗽，其中就是这个呼吸困难是最主要的特征。如果速降功能出问题了，它没有呼吸困难的这个症状，它只是咳嗽，而且它咳嗽的特别有劲。所以我们宣发功能出问题导致的咳嗽，用到的八卦配方为200080。我再念一遍200080。如果要是因为我们肺本来就热，然后我们又遇到了外边的寒凉的东西，就是肺热外寒引起来的这个咳嗽呢，我们要先清肺热，然后你再治咳嗽。这个又是另外的一个八卦配方。那我们怎么辨别是肺热遇到了外寒引起来的呢？一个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凌晨3点到5点这段时间呢，你经常醒，这个就是典型的肺热。那么像这些朋友，你咳嗽的时候用到的八卦配方是0020080。我
我再念一遍00200800。我们下面再说一说速降功能失调导致的咳嗽。它的特点主要它就是内伤咳喘，它连咳带喘，痰多气逆，就是浊气往上拱不往下走。像这个梅核气也是肺的速降功能出现了问题，还有胃呢同时出现了问题导致的这个梅核气，就是它咳喘的特别厉害，声音很大，劲儿很足，咳嗽的呀，有的时候咳嗽的就呕，这个特点就是速降功能失调导致的咳嗽。口里边比较发黏，口也苦，舌苔黄腻。你有这些症状呢，用到的八卦橡树配方就是206050，或者呢200050，这两个配方哪个舒服你就用哪个，只要舒服你就用对了。如果你咳得很厉害不能躺，先用一个止咳的配方500020。我再念一遍500020。另外这个梅核气呢，它虽然不耽误吃，也不耽误喝，也不耽误喘气儿，但是它很难受，嗓子是咳不出来，咽不下去，有一口气儿在嗓子眼儿。我们用一个配方72016050。我再念一遍72016050。讲解一下配方的用法。所有的配方你要先试，如果感觉头痛、心脏不舒服、胃不舒服，出现这3种情况，就证明不适合你，你就放弃使用。如果感觉没什么事儿，你就可以拿个白纸，或者是说白色的橡皮膏，用蓝色的符号笔芯是粗一点的，给它把这个配方写上。在写之前自己要默念到进入状态。什么叫进入状态呀？就是你念的，你的其他想法都没有了，或者是说都很少了，心里安静下来了，越静效果越好。在这个时候你再把这个配方写起来，那么这个写上的这个配方能量就大。写完以后就贴在后边脖子的大椎上，或者说你觉得贴皮肤上过敏不舒服的话，你就可以贴在这个衣服的领子上，横着贴，不要竖着贴，竖着贴滞气。还有就是可以装入衣服的口袋里边。如果是写在纸上，你装入口袋里边，要是注意的话，别给它折叠呀，弄褶啊，卷起来呀，这个都没有疗效了，要给它摊平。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默念橡树配方的时候，或者是说你身上装着橡树配方的时候，要离电子设备至少2-3米远，才能发挥它最大的功效。如果你手里边拿着手机，或者是说你兜里边装着配方，然后你又拿着手机看，这个没效果。因为手机它有磁场，我们念的这个橡树配方也是一种磁场，它俩互相干扰，明白吧？所以尽量的要离这个手机还有电脑啊 iPad 这一些电子设备尽量的放远一点。如果你和别的家人在一个床上睡，你要注意家人是不是有不良的反应。如果你在用配方，你放在了床上或者是贴在了身上，晚上睡觉的时候家人可能不舒服，那么不舒服的时候你又想治病，就要和家人分开睡，不要在一个床上。如果他没有不好的反应，那证明对他也有好处，就可以在一张床上睡。好了，今天视频就和朋友们分享这么多，谢谢大家。